早上就是闹钟一响，就是贪睡5分钟，那个按钮就按下去，然后直到15分钟之后，就是最后一个闹钟响了才起床去盥洗，然后上班这样。可是就是会有想要再睡的感觉，比较疲劳。然后尤其是因为我晚上以前比较不好入睡，就超过11、2点钟，太晚睡的话就比较难入睡。可是现在是，就有时候可能比较忙，或是说出去外面吃个饭比较晚回来，也是洗完澡就可以直接入睡了，不会辗转难反侧这样。我还发现就是头脑会变得思绪清晰很多，就是上班的工作交代的事情，或者说要记的事情，就是听完一次就大概会记到怎么流程，然后怎么步骤的，不用再反复询问这样。我从吃燕窝精华还有姜黄素，就是已经2个礼拜的时间就有这样子很明显的感受。所以这个精品真的很棒，很受用。